小心身体的异常放电。人体当中是有电的，异常放电会给身体带来多大伤害？可能会出现一个瘫痪的情况。对，这样的神经就容易瘫痪了。两个动作自测颈部异常放电，来测量一下自己是不是出现了我们这种颈部异常放电这种现象。不要轻易就推拿，按摩颈椎不当的话会引起我们瘫痪的。对呀。健康朋友圈精彩内容马上开始。养生路上不彷徨，朋友圈里找秘方。大家好，我是您健康路上的好朋友白羊，欢迎我们爱提问爱健康的陪诊员小鱼登场。大家好，我是专业陪诊员小鱼，又和大家见面啦。那今天节目开始呢，要给大家做一个洗手治病的实验。说到这儿呢，我想先问问小鱼，你经常洗手吗？那小白，你这话说的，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儿了。你刚才说什么洗手就能治病，我可从来没听说过。听你这意思，就是洗一洗手就能知道我得什么病了？那当然了，我跟你说小鱼哈，这你还不知道。如果说啊得了一种特殊的疾病的时候，就洗手的时候就会觉得非常的痛苦。痛苦到什么程度呢？哎，我今天还给你准备了一个道具，你拿这个道具来演示一下，用这个小小喷壶在你的手心喷两下，有什么感觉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能有什么感觉？我试试。没问题呀，没什么感觉。对呀，你这不忽悠我吗？可能啊，这个对小鱼来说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但是如果是患者的话，那就会感觉到明显的剧烈的疼痛。仅仅是有这种水珠喷在这个上面，他都会觉得哎呀真的是痛不欲生啊。小白，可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跟水也离不开呀，怎么生活呀？这是什么稀奇古怪的疾病啊？这种病啊听起来很特别，但还真的不是什么稀奇古怪病。那到底是为什么不能洗手呢？怎么沾了水它就非常的疼呢？而这种病人全身的感觉，我跟你说那都是错乱的。小白，你绝对是吓唬我呢。我跟你说啊，不仅如此，就连他们穿衣服的时候都觉得会痛不欲生。说了这么多呢，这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疾病呢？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呢？有问题别着急，我们还是请专家来帮助大家答疑解惑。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心医院神经外科教授赵宏宇主任，让我们掌声欢迎赵主任。赵主任欢迎您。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心医院神经外科的赵宏宇。赵宏宇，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心医院神经外科教授、主任医师，第二神经外科病房副主任，中华医学会神经外科分会委员会脊髓脊柱学组委员，中国医师协会神经外科医师分会委员会脊髓脊柱专家委员会委员，中国研究型医院学会脊髓脊柱专业委员会副主任委员。欢迎欢迎我们的赵主任做客我们的健康朋友圈节目。我们刚才说的这种案例在您的日常生活当中属于特别罕见的吗？这种情况并不是特别罕见啊。这种情况它实际上就是一个人体的神经啊，对于一个冷热也好啊，对于一个这个痛感觉也好啊，它这个刺激产生一个过度反应。那主任，刚才您说的这种是那个冷热的一个反应，我特别想问一下您，那是我们的身体发生了一个什么样的错乱呢？这种呢实际上叫一个感觉异常啊。那么要了解感觉异常以前呢，我们得知道人体的神经的一个情况，就是人体实际上都是有生物电的，人体当中是有电的，但是这种电呢并不是我们生活当中的电，没有那么高压啊。但是这种生物电包括你经常说脑电图、心电图、肌电图，它为什么会有这些图呢？是因为身体当中是有电的，那么神经当中它也有电。那么神经正常来说，我们假如说碰到一些水的话，水浇在手上，我们如果身体没有疾病，那么我们对这种温度感觉就没有什么错乱的感觉。当有我们身体这个神经当中如果产生一些病变也好，什么病变也好，产生异常放电了，那么对这些冷热刺激啊就会产生一个异常的情况。那在您的门诊您见过这样的患者吗？也常有也经常有这种患者。也经常有，对，不光是水浇上，可能说他主持人刚才提到了穿衣服一刮，或者谁可能就稍微碰你一下，哎呀怎么这么疼呢，它都是对于一个感觉呢它实际上产生了一个过度的反应。也就是这个神经它有的时候可能是错乱了，过度反应。哎，那我们经常这开玩笑说啊，说这个人经常给我放电哈，原来我们这个人身体当中还真的是有电可放。是不是？确实是。原来这是从这儿来的，是吧？从这儿来的。这个问题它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呢？
它是这样的，就是手部的神经呢，它是从颈椎来的。哦。颈椎呢，它是发出若干的小神经呢，它是通过脖子、肩膀，一直到胳膊到手，分布到这些部位。那么当你颈部颈椎也好啊，里面的脊髓也好啊，发生了一些病变啊或者损伤啊，就会带来神经的损伤。所以这个时候呢，它支配手的这些小神经呢，就会产生一个错乱的反应。嗯，所以说啊，这原来出问题的地方是在我们这个颈部，所以说这个触觉才会发生了这种错乱，让本来不该疼的地方哎变疼了，我这样理解对吧，主任？可以这么理解。嗯，那这个放电的网络又是一个什么样子呢？那为让大家呢更加直观、更加全面的了解，我们又结合一些道具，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下。还是拿这个来看啊，这是人体的一个从头到脚啊，脊柱这个全模型啊。那么这个最高部位呢，就头部下方呢叫颈椎啊。颈椎总共分七节骨头啊，那么每一节当中，每两节中间有个小垫叫间盘啊，那么它中间有个叫椎间孔，发出一些细丝儿。这个模型上看是黄色的啊，当然在人体当中它并不是黄色的，区分一下。那么这黄色叫什么呢？就叫脊神经或者颈神经。这个颈神经刚才提到了，它就说发出之后，从肌肉里面沿到各个部位，从颈到肩到胳膊到手，分布到各个区域。那么所以产生我们为什么能有感觉，为什么能够运动，都是这个小神经从脊髓到小神经来支配的。那像刚才我们说的这种异常的这种放电的现象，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什么样的伤害呢？异常放电呢，如果轻的伤害呢，它会带来什么呢？它会带来一些我们它神经分布区域嘛，刚才提到了胳膊也手啊，会产生一些疼痛感觉或者麻木的感觉，这是比较轻微的情况。那么如果更严重，就异常放电很严重，或者说损伤很严重，造成的放电很严重的话，它会造成你这个脊髓的功能彻底的消失，彻底消失之后，可能会出现一个瘫痪的情况。对，这样的神经就容易瘫痪了。就是可能会出现，如果发生到很严重的程度。那如果说我们脖子咔嚓一下直接断电了，造成整个人瘫痪，会不会是因为颈椎病带来的这样的一系列的过程？会这样的，但颈椎病是其中的一个原因，还有别的原因。所谓的就是大脑支配不了我们这个身体的一些其他的地方，对对对，是这个意思。嗯，主任，我特别想问一下，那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大家可以通过什么样一种测试来测量一下自己是不是出现了我们这种颈部异常放电这种现象呢？这种测试是这样的，这种测试一方面通过症状来测试，刚才提到了啊，你可能摸到凉的水啊、疼痛啊、刺激啊反应，还有一种呢，就是说你胳膊或者手的疼痛和麻木，是通过症状来看。那么当然最好的、最直观的呢，是通过一些影像检查，嗯，包括一些 X 光啊、CT 啊、磁共振呢，那我们就一目了然能看出来，这颈椎也好，到底受没受压迫，到底受没受挤压，还长没长东西，还受没受外伤。都能看得出来。嗯，那除此之外还有其他的一些动作推荐吗？确实有一些动作，就是当你颈椎当中出现病变，无论是颈椎病也好，还是颈椎肿瘤也好，它可能在某种体位的时候，它会出现一些症状。打个比方吧，比如说这个人向左侧一偏头呢，左面就带着胳膊疼，或者右边带着胳膊疼，那到底是什么原因？那是不同的部位疼痛原因是不同的。如果你往左侧偏头的话，造成左侧胳膊疼，那实际上是在颈椎当中的偏左侧啊。我们打比方，偏左侧的话，会有一些挤压的因素在里边。嗯，相当于这么一压，你往这边一压，你就挤一下子。那、嗯、那地方这种有病变的话，是不是就压迫一下疼痛？嗯。但是还有情况呢，就是你往左侧偏疼的时候，它右边疼痛，左边并不疼痛，那是什么原因呢？那就是说你右边的病变当中，你神经根某个地方可能也是有病变。那么当我往右边一偏，它就会拽直了，抻直了，抻拉它也会疼痛。所以说你就通过向某侧偏头，判断是同侧还是对侧的疼痛，会能判断出来的疾病的性质是不一样的。哎，主任，说到这个动作的话，我们现场也可以跟小鱼，我们俩一起来做一做，感受一下，是不是？可以。也同样检测一下小鱼，我们俩有没有这个问题哈？好，我们一起来做做。嗯。老师，您看这个幅度是一定要耳朵贴着肩膀吗？还是说轻轻的点一下？不是，它是这样的，有的人可能轻轻一歪，它就会疼痛了，那就证明那个地方已经压迫的很重了，或者牵拉的已经非常紧了。那有的人可能是这个转头也好啊，或者侧头也好啊，幅度比较大的时候才会出现。啊，跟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它就是颈部活动受限了。对，实际上是在某一点上突然就带动哪地方疼痛了。
所以说啊，一旦出现了这个颈部的比如说麻木啊、疼痛、异常放电的情况，大家呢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进行就医。如果说一旦确诊为我们颈部出现了问题，大家呢一定要尽早的来进行治疗，千万别耽误了最佳的救治时间。那么说到这儿，我想起来有一次我去医院的时候，我看到有的患者带了一种比较神奇的装备。您说的这种装备呢，实际上叫一个颈部的支具，它跟区别于我们平常戴的颈托啊，颈托大家可以生活中经常看到，谁颈椎不好了，前后一个片儿扣在一起，那它这个要比它要更严重的一些的病人才会佩戴这个东西。那你说这个架子是等于把我们这个头部整个给它支撑起来的，是不是？对，就相当于头部支撑一方面，还另外保护颈部，让颈部的力量传导到这个架子上去。这样促进颈部的能够更好的去恢复，更快的去恢复。所以说呢，在这也要提醒我们电视机前的这些圈友，大家呢一定要平时保护好我们的颈椎，不受到这些意外的一些侵袭。那么如果电视机前的您还有任何的问题，大家呢可以拨打我们电话024-2318-6065向我们进行咨询。同时呢，大家也可以搜索我们的公众号辽视健康朋友会，节目的更多精彩资讯大家也可以下载北斗融媒客户端，我们一起来收看。健康朋友圈提醒您，我们一定要避免让颈椎受到严重创伤，避免损害的累积，因此平时对颈椎的保护尤为重要。专家会带来哪些保护颈椎的好办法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呼吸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中医传承，匠心悠远，高真堂传承国粹，弘扬中医药文化，创新理念技术，全生命周期诊疗养一体，医疗连锁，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未病先防，预病防病，以病防错，预后防复，一人一方，辨证施治，造福百姓，助力健康中国梦。大医精诚，良医好药方显效，熬制浩繁医人心。高真堂道地药材秘法炮制，好医好药好高方，提高诊疗效果，为健康保驾护航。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到的是健康朋友圈节目。那今天我们节目邀请到的嘉宾呢，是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神经外科教授赵宏宇主任。那刚才我们聊了已经很多了，我特别想问一下主任，如果说我们的身体出现了这种异常放电的现象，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呢？主任，出现这种状态呢，还是这样的，我们不能单纯通过症状来判断疾病，我们需要去检查，一定要到正规医院检查，做一些 X 光啊、CT 磁共振这一类的影像，检查出来之后，你到底得的是颈椎的什么病？那刚才说到了，颈椎最常见的是颈椎病，当然颈椎病除颈椎病之外呢，还有一些颈椎的肿瘤啊、颈椎的外伤啊这些疾病，我们排除好了之后，我们根据每一种疾病的情况，去针对它来治疗。比如说颈椎病是最常见的情况，那么颈椎病的治疗呢，90%是不需要做手术的。我是外科大夫，但是我也建议患者不要轻易做手术，因为手术呢永远是最后一步。但是如果要轻微的单纯的疼痛啊、麻木啊，还有一些运动受限呢，可以通过一些理疗的方法，这种方法就非常多，包括一些中医的啊，对，牵引，牵引是西医当中一个，对，你也知道牵引啊，还有一些深部的电刺激啊、磁振热呀、冲击波呀，深层刺激针灸，对，这是我刚才说的是西医，那么中医当中的针灸、什么火罐、什么什么这些推拿按摩也可以做，但推拿按摩在这里有必要讲一下的。推拿按摩呢，不要轻易就推拿，还是得检查清楚。如果你脊髓已经后到很严重挤压了，那个时候给一点外力可能就瘫痪了，所以这个时候不能让他去推拿。而且必须要去这种专业的，一定要去专业，对。所以就是如果说按摩颈椎不当的话，会引起我们瘫痪的。对呀，
这就好比什么呢？孩子拿这个来比喻一下子。刚才提到了这个键盘，如果出到这种情况了，你想一想，这个神经的空间已经没有了，就好像一个人被挤到这个墙角了。这时候再稍加点外力，你就受不了。那刚刚通过我们主任的讲解，我们大家伙都知道了症状，也更知道了如何去预防它。那对于这个颈椎的问题，出现了颈椎放电的这种现象，我们可以预防吗？有什么办法来预防呢？大家都知道我们的赵教授呢，作为这个中国神经脊柱学会理事会的理事，那今天他将会用一些什么样的方法来帮助我们缓解呢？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还是交给我们的主任。一切的治疗呢，其实都赶不上预防，我觉得是这样的啊，当中有一些什么颈椎操啊一些情况的，但是实际上预防最好的就是在生活当中去预防，比如说我们要保持一个良好的坐立姿势、站立姿势啊，我一说大家都这样了哈、这个对于颈椎来讲呢，最好的姿势呢是仰头，但是太仰头了也不好啊，就是你保证一个九十度的水平。另外，如果低头时间超过20分钟，一定要起身，或者是哪怕在坐在座位上去仰头仰一会儿。那大概多少分钟呢？包括几个吧，就是慢慢的低头抬头。但是我觉得低头你已经经常低头了，所以就没有慢慢低头抬头的问题，就抬头就完事儿。抬头，抬头挺个几秒钟，有人说挺10秒钟，有人挺20秒钟，根据你的情况。你要是觉得这么挺，因为这么抬头的时候，你挺的时间长的时候，这个脖子肌肉也不会太好受。跟你情况自个儿去掌握。哎，说到这儿，我觉得我刚刚跟着那个我们主任坐了一下，我觉得我这一抬头的时候，我这后面这个肌肉也挺酸疼的，特别酸。这是不是就说明我们经常这个？因为你经常在低头状态。嗯。完，还有一个就是向侧上方转头，它实际上上方它还是这样让你去仰头。嗯。侧方呢，主要是撑一下这个颈部两侧的肌肉。嗯。还有一个转动这种的力量，转动就是这样，也都是这么的。转到一个角度以后停一会儿，并不是这么左右这么波浪也不行、对，就是说左右就慢一点，是拉伸它，整一就拉伸，实际上就是拉伸、你生活当中的不需要治疗情况下自己的一个处理，就是这么个处理。主任，为什么刚才您说这个左右来进行看的时候，我这一侧它比较舒服，而另一侧我就觉得哎比较紧张的这个肌肉？那你可能是那一侧跟我的习惯有关，习惯有关是不是？你不总用那一侧，你肯定是说它就要紧张度要大。其实呢，在生活当中，我们可能啊或多或少呢都会出现一些颈椎方面的问题，无论大家呢有没有涉及到这个神经根，有没有涉及到我们的脊髓，建议大家都要开始好好保护我们的颈椎。没事的时候啊，就可以做这个颈部的保健操，一起来保护我们的颈椎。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赵主任分享他的这些经验，做客我们的健康朋友圈。那我们的健康朋友圈给各位圈友们带来更多的知识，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我们会把我们日常节目当中的一些内容和干货都放在上面，大家呢也可以拨打我们电话024-2318-6065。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赵主任的分享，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知识干货的拍照时刻了。想要问一下我们主任，您的出诊时间是？我是每周一在圣经医院的南湖院区，每个周一一般是上午。每周一的上午是吧？每周一的上午。那有就诊需求的朋友们，大家呢可以自行进行预约挂号。那接下来我们赶紧拿出您的手机，一起拍照记录下来。节目更多的精彩资讯，大家呢也可以下载北斗融媒客户端，一起来收看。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呼吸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怎么才能加入大海热线会员啊？打开手机微信扫一扫，就扫这个二维码，看见红包可劲儿点，出了二维码按住识别授权登录，加入会员就能抢红包，微信支付里就能查到。哟呀，红包真到账了，没发挥好，怎么还抢？打开手机微信扫一扫，还是扫这个二维码进入抢红包页面，点击右侧转发按钮，出来个大海兄弟的海报，按住识别转发给亲朋好友，他们加入会员，你还能抢现金红包。2016年的时候，有一个去嘉县锻炼的机会，肯定是打着背包就去。他们怀着热血而去，扎根扶贫，无怨无悔。
我自己能帮助别人多少就做多少。后来是三年前就回来了，这会儿在里头弄了个农家院。他们满腔热爱而归，在美丽家乡挥洒青春的汗水，在田间，在山头，在晨起，在日暮。只要我们肯艰苦肯干，那么什么东西都是有的。在与贫困交锋的每一次对抗里，在与老百姓的每一次微笑里，他们用脚步丈量人生，他们用奋斗迎接曙光。无奋斗不青春。您现在收看到的是健康朋友圈节目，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嘉宾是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神经外科教授赵宏宇主任。那在节目最后想要问一下我们的主任，您还有什么想要叮嘱给我们圈友吗？是这样的，颈椎病呢非常常见啊。现在据总结呢，颈椎病大概能有25%人群当中，25%到30%人都有。那么刚才提到了，我们做这个颈椎操也好啊，颈椎一个休息也好，当你呢抬头也好转头也好，你仅仅是一个肌肉的牵拉紧张的话，这没有大问题。但是如果出现刚才提到了放电的感觉，比如说往那边一偏一抻胳膊刷一下疼了或者麻了，那个这个时候可能是有一些严重的情况了。那么建议呢到正规的医院去就医，能够确诊。如果检查完了之后没有大事，我们可以接着做，如果有问题再转到下一步的处理。咳痰喘规范治疗是关键，沈阳燕都呼吸病医院专注于哮喘、气管炎、慢阻肺等呼吸慢病的精准治疗。那关于养生方面的问题，大家还有哪些疑问呢？都可以拨打我们的电话024-2318-6065向我们进行咨询。同时大家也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公众号辽视健康朋友会，了解更多的健康资讯。同时节目更多的精彩资讯，大家也可以下载北斗融媒客户端一起来收看。好了，今天节目到这里。